用2个巨型风扇做一个飞行器是种什么体验？这不，头铁的外国小伙还真就自己动手做了一个。他先是在老板诧异的眼光中买了2个大风扇，回家的路上，小伙已经陷入了癫狂。他先是规划了预想中的图纸，然后将巨型风扇摆放在地面，利用水桶测试其所能举起的最高重量。在这里不难看出，风扇的动力是十足的，抬起2个50斤的水桶简直轻而易举。接下来就是制作飞行器的梁架了，利用压弯器将方管压成想要的曲度。小哥的机器也是非常奇特，这制造过程跟玩木马一样，2个相同的梁架并排摆放，经过焊接过后，已有了大致形状。当然，脚蹬子的位置也必须舒适。经过小哥测量，他拿出了82年的圆管进行切割，再与架体比对贴合后，就可以将它们焊接在一起了。再把扶手也接上去，一个整体的大框架就完成了。这个时候，将大风扇连接在车体上，连接并安装启动装置。这里我们常见的车闸，则是直接给成了油门，利用塑料管道连接好油箱，一个飞行器就做好了。小伙按下启动按钮，并捏紧油门，随着叶片不停转动，竟然真的飞了起来。怎么样，这是不是十分有趣呢？